在收看影片之前，业配又来了，业配自己的衣服，这件衣服绿色小 logo， 跟这一件白色大 logo， 人家号称山猪，还有这件裤子，我们的小 logo， 右边这里也有口袋，前面也有口袋，那穿起来是舒服的，这也是我们自己所定做的第一款我们自己的衣服。对，那这个售价是裤子一件是1280。衣服一件是890块，一件衣服一件裤子组合价是2080，一件裤子两件衣服是2880。如果你不需要裤子只买上衣的话，两件是1680。即日起开始开放预购到9月9号，那大约会在10月中开始出货给大家。那请大家务必一定要先汇款，之后再去填写 Google 的表单。之后就等10月中衣服飞到你家去。那我们开始进入正片吧。蘑菇蘑菇，蘑菇蘑菇是啥？什么是蘑菇蘑菇啊？就你觉得很好吃的那个，觉得很早餐店乌龙面蛋黄搅拌丸。So this name， 早就开始拍了，知道吗？大家好，我是报纸台方长勇的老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报纸台方长勇。今天是来到美国的第4天，预计来53天。我们一直以为我们10月1号才就是回到台湾，可是伊人告诉我们的，其实要10月3号才会到台湾。我一直当作10月1号飞，10月1号就会到台湾，因为我们会有一个消失的一天。对，那我们刚在直播的时候有观众朋友提出的问题，那我觉得或许是大多数的观众朋友会想知道，所以我们就特地拍成影片来跟大家分享。我只要每天影片一发，大家一定有这个问题，跟直播一定有这个问题。洛彤有没有来？为什么可以带洛彤来？100%有人问。你有看到我们的限动出现洛彤吗？没有吧？没有，那就表示洛彤没有来啊。对，这个问题不要再问了。另外呢，为什么想带洛彤来？请说。洛彤没有来，我先跟大家说，因为他在台湾还有他既定的工作，他不太可能跟我们这样一起飞过来之后，他放掉台湾的工作。为什么我会在这么多啦啦队里面就提供给洛彤这个事情，也是要跟大家分享我们为什么会有啦啦队这个企划的开始。其实是我们在去年的冠军赛，那个时候是由暴嫂自己一个人去拍，大家还记得那部影片吗？洛彤跑过来，他刚好中场要退场嘛，说我要上报纸台方长勇频道。我这个人是这样啊，我不是个生意人，我这个人很阿莎里。今天我们为什么可以做出啦啦队这个企划，是因为洛彤而起头。那他让我们有这个 idea， 让观众朋友可以看到更多啦啦队相关的影片。这个企划确实是成功的。那这个企划一成功，我必须回头去答谢他。这个也是我们为什么愿意提供洛彤他的机票、他的住宿、他的吃、他的这些费用的资源。他可不可以？这个是两回事。我的用意是这样子。那还有观众朋友说为什么方长勇可以今年去了香港、去了厦门、去了日本、韩国，到现在又来到美国？为什么方长勇这么多钱可以出国，看起来好像四处都在玩？其实是这样，我很直白的告诉大家，刚开始拍 YouTube 的时候，我赚了一笔钱，赚到了钱之后，我们投资我们自己，包含我们来到美国，包含我们之后的一些拍摄，像我们昨天去拍摄捕手的训练。那捕手训练会有什么样的成本？第一，我们开车过去，训练场地就需要油钱，先不讲我们飞过来的机票、住宿等等。第二，我们麻烦我们美国好朋友伊恩，他帮我们做这些联络、这一些翻译。OK， 他不跟我们收费，但是我们还是必须释出我们一些些善意嘛。这人情世故，这我们也是必须得去顾虑到的。所以我们会请吃饭，会做些什么事情？那再来是拍摄教练的费用。昨天的捕手教练他是1个小时180块美金，将近6000块。这些对我们来说都是制作影片的成本。那我们也非常明白的知道，我们来到美国拍摄这些影片其实是回不了本的，根本就是烧钱。还是要感谢那个伊恩他们夫妇，对，提供了他们家让我们对，包含我们的美国朋友。对，所以在住宿这一部分哈，我们就对，确实我们有省到钱。往回来算，你看吃饭我们说花2000块就好，尤其在美国的地方，2000块有时候其实是起不来的。再来是我们油钱，美国的油价又比我们台湾还要高，再加上剪辑的费用，加一加零零总总可能要10000多块钱。10000多块钱要如何透过一部影片来回本？基本上是不可能的。那一部影片可能要有30万。
40万的点阅，但是我们的影片大家其实都看得到，我们点阅率没那么高。而且因为毕竟这都是专业的东西，专业的东西不是说每一个人都会想要看的，一定是对棒球有兴趣，或是说你刚好正在学棒球，或是现在在线上的选手们才会来做观看的。那种专业的影片通常都是亏钱的。但是我们又为什么会愿意这样做？就我自己个人的角度，我想学东西，我想学这里的棒球相关知识，我想增广见闻，我想看看外面世界有多大。既然已经决定要来美国做这些投资了，那我们把这些再透过影片，不管是我们去学习，不管是我们去球场看球，不管是我们去看房子，这些东西我们希望把它利用到最大化，把它播放出去，让更多人可以看到，对我们来说其实就足够了。上一次来之后，然后我们的影片出去，然后就会看到下面很多留言，就说他们没有那种能力，或是说他们没有那个时间，可能有小孩啊不方便，就跑这么远来，他们就非常谢谢我们可以特地飞到这边，然后拍摄我们看到的东西，跟他们做分享。对我们来说，这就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了。那我知道在网络上一定会有一些比较不认同我们的人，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个也没差，我们知道我们自己在做些什么事就好了。因为比较起来，其实支持我们的人更多，不认同我们的人对我们来说是其实也是那种另类的支持我们。我们就是做好自己的事情。我觉得啦，就我们人的一生最不好的就是人在天堂，钱在银行。我的人生哲学是这样：享受当下，去追逐你的梦想，就是这两点。那我们先拿这笔存款，我们再来投资我们自己，我们可以增广见闻，我们可以来学习东西，甚至可以拍摄成影片跟大家分享。这个就是一个好的循环。这里的东西不一定是对的，不一定是好的，但是我们可以台湾的好跟这里的好，我们把它结合起来，我们可以看到世界各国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我们想要传达的理念，我们想要传达的概念。而且对我们自己来说，也是我们自己人生的一种历练。第一趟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要走出来才可以看到世界是多么的广大，不会再让自己就是处在一个框框、一个小小的世界里面。对，这是我跟鲍嫂的观念、啊。我不会演的告诉大家，对我们来说，你们现在在看的这种影片，这一种只要有一张椅子、摄影机架的，我们就可以讲话。这一种影片，我们才有机会可以去赚到钱。没错，第一，我们剪辑成本会比较低，就是瞬间而已嘛，我们就是讲话而已。少了移动的成本，对我们来说是更为轻松的。有在看我频道的观众朋友就知道，我们很多都是外面的影片，包含是中华职棒的球赛啊，我们等一下要出去拍的，到美国看房子，这个都是户外的。可能你要开一场之后，你要跑这里再跑那里，它是需要剪辑的，甚至要做特效的。不过就我们自己的个性，我也喜欢跑外面，我也喜欢外面，喜欢跟大家分享我们所看到的东西。尤其我们这趟来美国，我们更希望的是让大家看到这里一切的东西。这一次来到美国，我们有讲到我们要拍摄就是房子，你有自己想要看房子嘛、嗯、那再来就是棒球的训练，看球场看球赛。像我们今年年初我们看到 NBA 的比赛，就是一个很不错的经验。我们看到 LeBron James， 对我们来说来到美国就是抱持着投资自己的心态，要回本真的太困难，不可能。那还有最后一点我想跟大家说的，就是这些钱由我们来烧，由我们来花都没有问题。我知道有非常多支持我们的朋友，我们只需要你们帮我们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帮我们按赞，在我们的影片按赞。对你们来说可能没有成本，你们只是随手一个按键，但是对我们来说，我们看到后台，我们看到赞数，就是开心，就是被认同，感谢，这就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。 OK， 那今天的影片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就算是解答大家啦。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镜头，透过画面，当你们眼睛带你们看这个世界。喜欢影片欢迎点赞分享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鲍嫂的 Instagram拜托追踪，还有我的 Instagram 直接这样捧着帮我们追踪起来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